城3天都有活动哦。今天是音乐会，明天放烟火。带大家来看大稻埕，晚间很美丽。今天有音乐活动。每年这个时候，情人节前后都有放烟火。下午下过一个好大雨，今天现在很凉爽。这3天大稻埕都有音乐会，明天有烟火。有空来大稻埕走走，夜晚很美丽。